Hello，各位爱多美的家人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产品部的蕾蕾。新品早知道，欢迎来到爱多美产品资讯环节。各位爱多美的女神们，大家知道女生一年有多少的时间是在生理期度过的？仔细算一下的话，一个月六天，一年十二个月，就是72天，也就是两个多月的时间。那么每次生理期会使用掉多少片卫生巾呢？如果一天使用5片，六天就需要30片，一年12个月是360片。所以选择更安全、优质的卫生巾是非常必要的。那这段特殊的日子里，大多数女性更关注的是安全问题，更注重原料的安全，担心会遇到劣质棉。这种亲肤贴身类的产品，安全性和舒适感尤为重要。另外，更为关心的是对产品的使用感。第一，透气性要好；第二，侧漏问题，避免不必要的尴尬。今天就好好和大家聊一下艾多美天然纯棉卫生巾的3大优势：一纯、八无、二科技。这款卫生巾是艾多美中国本地开发的优质产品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了解下产品的优势。首先，从原料上，产品把控十分严格，甄选美国德克萨斯的原棉。那么，什么是有机棉呢？有机棉是自然耕作、种植的过程中不使用化肥及杀虫剂等化学制品，100%的自然生态生长环境，从种子到丰收，全是天然无污染生产。只有在至少3年没有被施过化肥或农药的土壤里生长，生长环境远离城市和工业地区，从栽种到收割都确保非化学干扰，才能通过此项有机认证。天然纯棉触感温润柔软，给肌肤带来贴近大自然的舒适感。第二，八无添加。那么添加化学制剂会有怎样的危害呢？据统计，在女性需要警惕的过敏症状中，卫生巾过敏位居榜首。而引发过敏的最主要的原因之一是使用含有荧光剂的面料。荧光剂不像一般化学成分那样容易被分解，而是在人体内蓄积，产生许多有害的作用，略感不适。我们的产品是八无添加，无甲醛，无染料，无柔软剂，无防腐剂，无氯气漂白，无化纤成分，无荧光增白剂，无化学添加香精，为了让消费者安全使用，提高舒适感。最后是2大科技，采用日本进口吸水猪猪的海量吸水，透气不反渗，瞬间锁水吸收，即使流量再大也不用担心侧漏的尴尬。再加上立体悬浮科技，在卫生巾尾部做了 YY 型的独特设计感，更符合人体工学，完美贴合，更防漏。这就是产品的2大科技，大家可以选择日用型和夜用型来体验一下 YY 型独特设计的魅力。甄选进口天然纯棉表层，采用日本进口吸水猪猪技术，立体悬浮科技加上独特的 YY 型设计，让我们在特殊的日子里得到最贴心的呵护。听完我的介绍，大家是否满怀期待呢？让我们一起开启绵绵贴心私密之旅，一起动动手指，关注官方商城网站，搜寻艾多美天然纯棉 YY 新卫生巾吧，体验源自大自然的云朵般绵柔舒爽感。谢谢。